花仙子的身体与手脚都是一样的。如果之前您已经勾过花仙子玩偶，下面的身体与手脚部分可以跳过，直接看本视频中小配件的教程。时间点请看屏幕上的提示。下面请看我具体演示。这个玩偶的底部是由短针及短针加针组成的，一共有四圈。编织的顺序是从中心起针处开始，逆时针环状向外编织的。为了让大家看得更清楚，这里我就用粗线来演示了。下面我们先来进行起针。这里用的是环形起针法，把线搭在左手食指上，右手带线绕左手食指一圈，将食指拿出，左手拇指和中指捏住线圈的交叉部分，将钩针插入圆圈里，绕线并拉出。这时候我们再勾一个起立针进行固定，绕线穿过线圈勾出来。这一针叫辫子针或起立针，起针就完成了。接着在起针形成的这个大洞里面，开始勾第一圈。刚刚我们已经立了一个起立针，下面我们在我手指指出的这个大洞里先勾一个短针。在短针对应的辫子针上扣一个记号扣作为标记。然后在同一个大洞里面再勾五个短针。一、二、三、四、五。算上开始的第一针，现在一共完成了六针。然后将这个线头拉紧，最后在记号扣的位置勾一个引麻针进行连接。注意引麻针要拉紧，这一圈就完成了。这就是身体底部第一圈完成后的样子。接着勾第二圈，先立一个辫子针作为起立针，然后在同一个洞眼里面勾两个短针。一、二，这一针也就是一个短针加针，
在第一个短针对应的辫子针上扣一个记号扣作为标记。这一圈都是在第一圈的基础上不加不减的勾短针加针，一共勾六次，刚刚我们已经勾了一次，这里再勾五次短针加针，找到下一针的洞眼。一二三四五，勾好后在记号扣的位置勾一个引拔针进行连接。勾完总共12针，注意引拔针要拉紧。这就是第二圈完成后的样子。接着勾第三圈，先立一个辫子针作为起立针，然后在同一个洞眼里先勾一个短针。在短针对应的辫子针上扣一个记号扣作为标记。在下一个短针对应的洞眼里勾一个短针加针。再下一个洞眼里勾一个短针。下一个洞眼里再勾一个短针加针。这种先勾一个短针，再勾一个短针加针，再勾一个短针，再一个短针加针的方法，我们叫做隔一针加一针，简称隔一加一。这一圈都是勾隔一加一来完成的。最后一针我们勾一个短针加针。然后在扣记号扣的位置勾一个引拔针进行连接。同样的，引拔针要拉紧。这一圈也完成了，勾完总共18针，这就是第三圈完成后的样子。接下来是第四圈，也是底部的最后一圈，同样的，先勾一个辫子针作为起立针，然后在同一个洞眼里先勾一个短针。在短针对应的辫子针上扣一个记号扣作为标记。在下一个洞眼里再勾一个短针。
下一个洞眼里勾一个短针加针。然后再不加不减的勾两个短针。一、二，再下一个洞眼里勾一个短针加针。我们可以看一下，这种先不加不减勾两个短针，再勾一个短针加针，然后再不加不减勾两个短针，再勾一个短针加针的方法，就叫隔两针加一针，简称隔二加一。这一圈都是通过勾隔二加一来完成的。最后一针我们勾一个短针加针。然后在记号扣的位置勾一个引拔针进行连接。最后结束的这针引拔针都要拉紧。后面遇到我就不再重复说明了。这一圈也完成了，勾完总共24针，这就是玩偶身体底部全部完成后的样子。这里不断线，钩针还在线圈里。接下来我们来勾玩偶的身体部分。玩偶的身体部分是通过短针及短针的减针来完成的，一共有9圈组成。下面请看我具体演示。这时候钩针还在线圈里，先立一个辫子针作为起立针，然后在同一个洞眼里面勾一个短针的条纹针，请看我具体演示。找到起针的这个洞眼，将钩针插入上一行针目的半侧针目里，也就是挑起外侧的这一根线。勾一个短针，然后在这个短针对应的辫子针上扣一个记号扣作为标记。下一个洞眼里还是勾一个条纹针。我再演示一遍具体勾法，找到这一针短针对应的辫子针，挑起外侧的这根线，勾一个短针，这一针也完成了。这一圈都是在上一圈的基础上不加不减的勾一圈短针条纹针来完成的。还差一针。勾好后，同样在记号扣的位置勾一个引拔针。这里是挑起两根辫子针。这一圈就完成了，一共是24针。大家看一下，条纹针完成后是有一圈比较明显的条纹的。
它可以作为底部和身体的交界处。刚刚勾好的这一圈就作为玩偶身体的第一圈。接着继续勾身体。先立一个辫子针作为起立针。然后在同一个洞眼里勾一个短针。在短针对应的辫子针上扣一个记号扣作为标记。下一个洞眼里再勾一个短针。接着勾一个短针的两针并一针，请看我演示。找到下一个洞眼，插入钩针，绕线拉出。针上有两个线圈，再下一个洞眼插入钩针，绕线拉出。针上有三个线圈，再绕线直接拉出。一个短针的两针并一针就完成了。然后找到下一个洞眼，开始不加不减的勾两个短针。一、二，接着再勾一个短针的两针并一针。我再重复一遍具体的勾法。找到下一个洞眼插入钩针，绕线拉出，针上有两个线圈，再下一个洞眼插入钩针，绕线拉出，针上有三个线圈，再绕线直接拉出。这一个短针的两针并一针也完成了。这一圈都是按照先不加不减的勾两个短针，然后勾一个短针的两针并一针，再不加不减的勾两个短针，也就是隔两针减一针，简称隔二减一这种方法来完成的。勾两个短针。一个短针的减针。还差两针。最后两针勾一个短针的两针并一针。然后找到记号扣的位置，勾一个引拔针进行连接。第二圈就完成了，这一圈一共18针。下一圈，先立一个辫子针作为起立针，然后在同一个洞眼里勾一个短针。在这个短针对应的辫子针上扣一个记号扣作为标记。下一个洞眼里还是勾一个短针。这一圈都是不加不减的勾短针，一直到最后一针为止。
还差一针。最后找到记号扣的位置，勾一个引拔针进行连接。第三圈也完成了，勾完后一共是18针。按照这种方法再不加不减的勾两圈，这里我就不再一一演示了。大家看一下，这就是第五圈完成后的样子。接着勾第六圈，先立一个辫子针作为起立针，然后在同一个洞眼里勾一个短针。在短针对应的辫子针上扣一个记号扣作为标记。接着在下面两个洞眼里勾一个短针的两针并一针，方法和前面的方法是相同的。绕线拉出，再绕线拉出，针上有三个线圈，绕线直接拉出，两针并一针就完成了。然后下一个洞眼再勾一个短针。再下面两个洞眼再勾一个两针并一针。这种方法就是隔一针减一针，简称隔一减一。这一圈都是勾隔一减一来完成的。还差两针，最后我们勾一个短针的两针并一针。然后找到记号扣的位置，勾一个引拔针。这一圈也完成了，勾完后一共是12针。这就是身体第六圈完成后的样子。接下来第七圈和第八圈都是不加不减的勾短针，我们按照这种方法将这两圈勾完。大家看，这就是勾好第八圈的样子。勾好这一圈后，我们先给勾好的部分进行填充。这里我用的是绒绒线来进行填充的，将绒绒线均匀地塞到勾好的玩偶身体里。可以塞得饱满一点。
塞到和最上面一圈差不多高就可以了。然后将线剪断。下面我们接着钩第九圈。先立一个辫子针作为起立针。然后在同一个洞眼开始钩短针的两针并一针。这一圈都是钩短针的两针并一针，一共钩六次。这是第一次。然后在这一针对应的辫子针上扣一个记号扣作为标记。接着钩两针并一针。二。三。四。五。六。勾好后在扣记号扣的位置勾一个引拔针进行连接。这一圈也勾好了。勾好后一共还剩六针。因为下面要换线勾玩偶的脖子和头了。所以我们再勾一个锁针进行固定。然后将线剪断。接着再用绒绒线将上面勾好的这部分进行填充。这里的收口比较小，所以我们可以找一个细一点的小棍子，